研究性大学的灵魂。科学研究更是社会进步的发展动力。感谢各位捐款人对浸会大学科研的支持，祝愿浸会大学未来马到功成，让我们一起促進社會嘅進步。用一個字嚟祝福浸大，浸大持續進步，師生繼續勇敢進取。浸會大學積極發展健康同埋藥物研發，期望未來喺呢個領域上持續創新，造福社會。祝願浸會大學繼續發揮全人教育精神，培育富有服侍心志嘅年輕人，關顧社群。浸大70年發展，蒙天父恩典，願主繼續引領浸大作育英才，祝福香港。由中醫藥到 AI 創新，浸大敢於引領時代。浸大踏入70週年啦！我喺度誠邀各位校友齊心回歸，成為母校堅實嘅校盾。無論捐款啦，或者分享人脈嘅經驗，都能夠助力母校培育人才，等我哋校友喺社會發光發亮。身為浸大嘅一份子，我為母校70年嘅成就喝彩，祝願 BU 繼廣開來，聲譽更好。祝浸會大學生日快樂！